这个新疆炒米粉真的是，嗨，各位，今天我们吃的是新疆炒米粉，然后这是一个布袋馍，我这边还准备了一个熔岩芝士的一个八宝饭。我们先来吃一个布袋馍，它中间加了鸡柳，然后卷心菜，各种蔬菜。好吃是好吃，就是有点噎。哇，我给你们看一眼，这个新疆炒米粉真的是，就是这个味道。我有一段时间没有吃这个新疆炒米粉了，就怀念这一口。我另外还加了一点宽粉跟年糕。我加一点米粉到这个馍里面去。然后来吃一个这个叫做我想想名字，陆华农紫米流心八宝饭，这也是今天全场我最期待的一个。这玩意儿有点不好搞吧。给你们看一眼，它并没有流心，我感觉有点被那个宣传图给骗了，还是说是它已经冷掉了。紫米甜甜的，它中间还有这个葡萄干，味道还可以，但是不至于说那么惊艳。而且这么小一个卖我39，属实有点大冤种。它最底下还会加一点这个花生颗粒，吃起来就嘎吱嘎吱脆的。我来试一下紫米就新疆炒米粉是什么味道。哎，你别说，梦饼还很搭耶。好了，各位，那今天我们这一顿就吃到这儿了。大家如果喜欢小南的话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